Hello， 大家好。那今天有来自台中的 Toyota Alphard 的车主，他反映他的底盘有异音。那远爸刚才帮他检查了一下，发现他的底盘异音是来自方向机柱。那我们现在马上来拆一下他的方向机柱，看一下他的方向机柱出了什么问题。跟着镜头让远爸来告诉您。我们看一下，依照惯例，我们先准备工具，所有手工具要擦拭过后，保持室内的清洁。那另外我们选择的零件为日本原厂的零件，还有手电筒。那我们准备拆装。好了，拆装过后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小齿轮，这边都已经损坏了。所以很明显的损坏，那我们准备把小齿轮换掉。我们看一下新屏，这是全新的，这边是损坏的，那准备更换。相机小齿轮以及雨刷更换完成后，我们进行测试，玻璃变干净了。那底盘的部分我们测试一下，声音也不见了，完成。好的，我们感谢这位来自台中 Toyota Alphard 的车主。那他在抖音看到我们维修方向机柱的声音，来开下来让我们检查底盘的异音，那确认是来自方向机柱的声音。经过我们更换新型齿轮后，它的问题已经改善了。大家看了，如果对我们的施工步骤及细节有任何的疑问或是想了解的地方，欢迎底下留言告诉远爸。